猪八戒被摄了婚，跟着年轻漂亮的小蜘蛛精走进了洞内，黑猴子偷偷跟在后面。大喜！几个脸怪喊着大喜大喜，被小女子呵斥了一番闭嘴。门内还有几个漂亮姐妹在看稀奇，因为这是他们母亲日思夜想的男人，他们很想看看长什么样。这时候还爬出来一只小蜘蛛，应该是最小的一个，长得水灵灵的，但是现在没有现身。他们几个讨论着他们的母亲，有些人觉得他们的母亲已经疯了，有些不理解为什么要等猪八戒。这时他们的姐姐出来，准备领他去见他们的母亲。姐姐，人我就交给你，一路辛苦了。姐姐，母亲是老糊涂了，妹妹们又不晓得事，难道你也看不出来吗？你就当心疼心疼母亲，也是我们做儿女的尽一次本分。我何尝不心疼她？她数十年的病根一直好不了，正是拜这纯露所赐。不恨就罢了，还这般作践自己，我是演不下去。有些事情不看对错美丑，更不论强弱输赢，都是机缘巧现编织的宿命。姐姐，你我当时都未出生，不曾见母亲用过的情，自然也参不透她今日的痴心。师伯那边，随我来，前面便是母亲的兰房了。这里有几句话要叮嘱你。这时门缓缓打开，一个老女人从里面缓缓走了出来，应该就是他们的母亲蜘蛛精了。她出来第一句话真的惊呆我了。然不是人过的日子，能回来就好。这边黑悟空听不下去了，准备去找猪八戒。这洞里到处都是蜘蛛卵，非常恐怖，费了9牛2虎之力，好不容易找到，没想到猪八戒早已被迷惑了，内心已不受控制。什么东西？一风流而已，竟要老猪的命来偿！你倒是跟得起！难道没了我老猪？他哪里是黑悟空的对手，一棒下去就摸不着头脑了。猪八戒明知打不赢，逃跑了。你莫管我，快滚！黑悟空继续追出山洞，看来不可避免要来一场恶战了。猪八戒使出全身力气也不是对手。死了吗？猪八戒花拳绣腿，黑悟空一点也不慌，当头一棒把老猪打出了原形。这时猪八戒已经被打懵了，黑猴子递给他一把照妖镜，让他看看自己的模样。看到镜子的猪八戒直接被自己的绝世容貌帅醒了，
完全不敢相信，自己也靠意志逼出了体内的毒针。就在体力还没恢复时，猪八戒又被蜘蛛猪八戒被厚厚的蜘蛛网包裹住，动弹不得。这时的老蜘蛛精开始和他对起话来，这段对话放在现实估计会被笑死。我如何靠着姐姐们的肉身骨血才挺了过来？这仇不能全赖我们，要怪就怪你师兄，是他把唐僧肉看得比你们姐妹的命要紧。师兄是一时糊涂，事后他悔恨交加，做了许多补偿，甚至不惜用那东西替我续命，不然我怎能撑到今日见你？好妹妹，你说的当真？那东西如今在你手上。哥哥，到了此刻，你心里惦记的还是那只猴子。什么猴子？胡说！臭猴子哪有你标致？再多说些我还听啊，待我听快活了，兴许大发慈悲，告诉你那东西在何处。说来还念些情情爱爱，当真可笑。我困在这洞中，日日等你，时时想你，想着同房后立刻吃了你，治好我这病根。要吃便吃，搞这一出拜堂敬酒，弄些个恶心噱头，发什么假闹风？我呸！吃不下去，不单是为你，更是为他。小女娃又黑又丑，鬼知道是谁的孽种！你今日这般下场，与我毫无干系。我只恨自己当时在心慈手软。你怎么才来？我先前就死了！快快降了这妖魔，放我下来！我此生最恨猴子。回回都是你们坏我好事，我究竟哪里不如这些猴子？今挖了他的肝，与你一同堂堂！蜘蛛精使出大招，但可惜的是根本不是猴子的对手，猴子几个分身一顿乱打，蜘蛛精就受不了，逃跑了。就在这时，成千上亿的小蜘蛛铺天盖地而来，吓得孙猴子躲在了金箍棒上，不敢动弹。稍作调整，悟空继续去追蜘蛛精，这场面太震撼了，真希望后面能出一个纯剧情版的给大家看。转眼蜘蛛精已经逃到了他师兄那里，可不曾想他的师兄更坏，直接吸出了他的灵气。救我！既叫你设了局，又与你法宝相助，怎就败了？真见了他，我下不去手。后来天命人赶到，我打斗不过，洞里你被那猴子搅到翻天覆地，区区一只猴子也退无礼。走，你旧伤未好，又被他打作心伤。认真看啊！放心，我替你打点。师妹，我的那样东西可还在你身上？还在。
师妹啊，你虽样样不济，能把天命人引来这里，也算功德一件。但我借你的东西，得先还回来。谁知他师兄只想得到宝物，根本没在乎他的命，可悲可叹可惜。几姊妹看见母亲被杀，全部变形去攻击他师叔，可是根本不是对手。这时候还好黑悟空来了。尔等小辈，说还能明白我的苦。此时悟空出手，几个回合便收拾了此妖。送你们与师妹团聚，还有你，师尊下来救我！老蜘蛛精也随之跌落地面。他们几个女儿围着即将死去的母亲，这一段没有语言，场景和氛围已经给到了。猪八戒的表情和动作让大家自己体会，谁都有过类似情景。我只能说黑悟空大写的牛掰，场面太过于凄美，自己感受。也许老猪本该过这样幸福的生活，但是他却跑去了取经，这不就是人生吗？